滴滴，你只能喝牛奶哦，不要偷吃冰淇淋。冰箱语音温馨提醒，科技家电功能再升级，而左右开关门的设计符合现代小宅趋势。冰箱门它可以左右开，然后非常适合像我们这种小家庭。左右开顾名思义就是左边也可以开，右边也可以开，我们就不用担心说我今天可能因为我空间的关系，我只能选择左开或右开的门，可以选择里面的内建定型文，或者是我们可以自录语音留言。家人如果在开冰箱的时候，其实他就可以去听这个留言。冰箱是家中必备电器，除了功能及实用性，民众也很在意冰箱内的空气品质。我很在意冰箱的异味，然后还有就是功能性的部分。我们独家的这个 PCI 自动除菌离子的技术，同时针对冰箱里面的一些霉菌啊、细菌啊、病毒，减少细菌数，然后去做到除味的一个效果。我们有做一个那个冰箱节的活动，那现在有推出五大优惠。市售冰箱种类百百款，专家建议可依照家庭需求考量，找到适合自己的科技家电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